来，各位看一下，这是最新的 Focus 的原厂的骨架，这是它的雨刷的末端，特写一下。它这有2个点，很简单，我们用一致的进去，来，稍微敲一下，在这里稍微敲一下，然后就可以推出来了，这样就分离了。接着我们把它原厂的胶条抽出来，来，原厂跟我们 SM 的胶条的结构有点不一样，但是我们这个的结构是最优秀的，为什么？因为确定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将 SM 跟原厂的剪等长即可。剪等长之后，我们再将 SM 的细胶高阶版的雨刷胶条冲回去。胶条一定记得装好，一定要稍微顺调一下，不要有几条的现象，所以顺一下就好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雨刷有没有？它有卡点，咔一声，有没有？让拉不出来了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谢谢。感谢 New Focus 车主来电购买 SA 雨刷细胶条，这是最新的 Focus。它新车出厂的时候雨刷会跳，现在观望我们的 SA 雨刷细胶条高阶黑色的版本，现在刷起来是很顺畅的、很干净的。这样 OK 吗？车主反应是很 OK 的，谢谢。